听榴莲台，听言论自由，我是孙和生。榴莲当头，我是威尔。自由高照，我是恩慈。天马行空，我是妍妍。是的，那回到我们的节目呢，我们要跟大家今天谈一谈，刚刚我们稍微提到一点了，今天的课题就是如何争取马来人的选票。那当然在要争取马来人选票绝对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啊，因为什么呢？我们当然知道说巫统或者是国政呢，在上一届大就这一届大选呢，已经获得了大概61.6%的马来票，跟2008年比起来，他们只进步了1.6%。但是无论如何，这个成绩看起来都是比明年来得更好。也许我们当然在网上可以看到有一些包括王健民本身啊，YB王健民他也是做了一些调查，在特定一些州属呢，他认为明年的马来选票是进步了。但是实际上呢，究竟是不是有进步了那么多呢？那我们其实还是不知道的。我们必须要看的就是明年也本身也知道说买选票就是决定的关键。是因为我们从这次的大选知道说大部分大概有80%，我们不知道但是已经超过非常接近很高的数目，就是我们华人的票已经投向了明年，但是依然没有办法改朝换代。所以就知道说从这个事情上我们学习到说，其实我们马来票也是非常大的一个主要的关键点。是，好，那我们线上呢就成功联系到了 YB 的华先生，也是行动党巴克利区的国会议员。余先生早上好。早上你好。是，那我们今天要谈谈就是这个马来人选票的这件事情。那我所知道的就是说，在这一次505的大选当中呢，当然马来票好像有回流的现象，而根据 Merdeka 调查中心对于这个大选成绩所做的研究呢，也确实证实了马来票有回流国政的一些现象，跟2008年比起来。那这件事对这件事情呢，你本身有什么样的一个看法？关于这一点，我认为是505大选和308大选有不同的是，505是已经是饱和点了，那么我相信是无法再突破的。那么如果要突破的话，关键是就是说怎样突破武统和国政通过的他们所控制的媒体制造的比如行动党是华人政党的假象啊。如果说是假象这回事哦，那我们从一个现实的成绩看起来，确实是如果是行动党打的区几乎都是华人选区，而且呢再加上我不说全部，但是大部分可以说超过80-90%几乎都是华人选区。那第二，那所得到的自然是华人票比较多了，那马来票方面呢是比较少的。那这方面又怎么做一个平衡呢？如果说这是一个假象。我认为如果有的话，我们要得到更多的比如马来知识分子或者青年加入啊，那么才有办法突破这个武统和国政对我们明年和行动党的抹黑的在相期的抹黑了。所谓的抹黑是在哪一方面的抹黑呢？比如 OK，可能武统和国政会在很多方面标签我们行动党是华人色彩浓厚的一个政党啊。所以其实我们行动党所强调是一个多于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的一个政党，绝对不是华人的政党。我们也包容了其他比如领导者来自不一样的比如印度人啊马来人都有，所以这个是大家要去探讨的啊。那么我也认为说，如果我们通过其他的方式，比如跟一些非政府组织而搞更多的活动，使到马来人能够明白我们其实明年或者是行动等都是可以在多方面都可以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政党啊。那你刚刚有提到说是我就是这个希望可以走入马来选区。那首先我们是看到的情形是我想先了解一下为什么在这个大选当中呢，一般行动党所竞选的这个选区呢都会是以华人为主的这个华人选区呢？其实我们行动党竞选的选区虽然多数是华人占多数，但是就像我本身的选区
我们有拥有43%，像我选区本身有43%的马来选票，所以如果我们没有多方面的接触马来人的话，我们也很难在很多选区得到突破，所以我们毕竟要更加的深入马来人民族的生活还有他的思想。那么其实我认为这都跟这个回教息息相关了，我们要多方面的了解他们的各方面，所比如他们马来人所关心的，比如他们的权利、宗教还有教育这方面。其实刚才您说，就是行，如果要想争取更多的马来人选票的话呢，那么国政的就媒体抹黑行动党，他说是就华人色彩比较浓重的一个政党。你认为这一点就是是另外一层意思，也就是说其实整个的马来人通过媒体感知到，如果行动党是一个华人色彩比较浓重的政党，是不是马来人就会害怕，他害怕之余呢他就不会敢投行动党？这个是有一些关系的，就是他们可能会害怕说如果我们行动党比较有权力的话，会影响到他们的多方面，比如他们的基本权利啊，还有他们的宗教了。但是现在事实上你看其实行动党他其实一贯的，刚才您也说一贯坚持的政策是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那么如果在这个政策之下是很难让马来人接受的，你感觉是吗？我认为是这个是很多时候武统和这个国政他们通过媒体在抹黑我们，这些说会影响到他们的这个比如权利与宗教。其实在很多时候我们一路来我们明年或者是行动党都不会有一种说我们如果得到私利的会消灭他们的权利与宗教。但是提倡的，你看如果说是不这样的是一种假象的话，但是又怎样诠释什么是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呢？我们要强调马来西亚就是马来西亚，就是我们能够包容不一样的宗教，也不一样的种族，也不一样的，我们可以包容每个人的生活还有他们的宗教各方面，还有融合各家的团结。也就是其实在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的议程里边其实是包含也是承认马来人特权这一事情的，是吧？我们是说我们可以包容大家在各方面的一些，我们可以包容，我们以比较开放式的来包容各方面的问题了。但是也是包含在里边的，因为这是宪法规定的嘛，马来人的特权是宪法规定的，也是需要去尊重的，对吧？大家要主要是大家的互相尊重，而不是挑起一些种族或者是一些情绪的问题出来。但这又是不是又违反了其实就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呢？那因为大家都是平等的嘛，没有什么特权不特权的。主要也不说是特权了，因为主要是说比如某些种族他们占的8%率比较高，所以我们是说他们是主要，比如说他们是比如主要的领导者，那么其他人也会配合他，那么他也能够包容其他少数民族的心声各方面。要大家在一个很融洽、很融洽及很团结又很和谐的气氛下，把这个国家还有一些各方面的经济搞好啊。其实要我们说就是在行动上了，怎么样可以在一个很和谐的情况下把国家搞好，然后在民联方面又怎么可以在
不让马来人觉得说马来族群觉得说受 offended 或者是被侵害被威胁的状况下呢来支持明联呢？因为毕竟明联三党他们就是大家的这个目标也不一样，那我们都知道伊斯兰党想希望可以有一个比较以回教的治国的一个理念的，那在行动党方面呢对这一点就是不赞同的，肯定是不赞同的这一部分的。那这两个都有一定的冲突，而且对加上所谓的这个所谓的叫什么了？马恩特权，马恩特权呢，它基本上和行动党的理念也可能不一样了。那如果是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下，如何能够达到一个让马恩支持能够达到一个和谐呢？首先我要强调是说，我们所要的是说，我们必须要有不一样的管道来沟通，那么我们也要通过不一样的方式来讲解，那么我们也都要通过多方面的配合才能够完成不一样的这些那外宾还有一些能不能举一些例子呢？比如说不一样的管道不一样的方式来沟通，那也可以举一些例子让我们大家都知道应该怎么样做吗？ OK，应该要多有一些交流或者是研讨会，那么还有就是我们要吸收不一样人的知识，再能够把它另外的再分析哪一项是我们真正我们可以包容的各民族都能包容的方式来进行。其实如果说在现在不要讨论的是争取马来人的选票嘛，如果在与马来人就是他跟与他们进行面对面的接触的时候呢，就是行动党他会阐述我们的原则呢，就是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但是我们也会尊重马来人的特权，会这样说吗？其实我认为不是说马来人的特权了，我们是说，比如哪一个种族，如果他比较在哪一方面比较弱的话，大家都有义务来协助他，这是一个我们的一个基本的责任，就是说，当一个人有需要帮忙，我们都要协助他，就像比如受高深教育或中产阶级的人，他都要协助一些低下层的人士，才能够使到整个国家的制度能够很平衡。如果比如受高深教育或者是中阶层阶级不协助低下层的话，低下层的人将很难的在这个社会上立足。那是不是可以改掉？就是我们可以对某一个层次的民众进行协助与帮助，而不整个是一个族群的帮助，是吧？对，我们应该要协助的是整个团体，而不是某个族群了。但是如果是比如不管是哪一个族群需要帮忙，比如是印度族群啊，或者是达雅族群，他们在哪一方面比较弱，或我们如果是这个族群比较有占优势还是比较强，我们都应该要协助他，而不是把他标签或者是在做一些不正确的攻击他们啊，而引起各民族的猜测啊，这些都是会影响到我们国民团结和种族和谐的一个模式。那如果说现在是这样的一个方式，怎样就行动党才能一步一步的推行这样的方式？因为毕竟现在的政治环境它是以族群划分的，是不是这样？如果你推行，它是一个应该是横向的族群划分的，如果你推向一个纵向的以贫困阶层，也就是中下层的贫困阶层为扶助对象的这么一个措施的话，是不是会受到阻碍？其实要比如要得到这个乡亲人民的支持，我们必须要了解他们的想法。这是我相信很多的一些我们明年的
领袖啊，或者是一些支持者，或者是党员所缺乏的认知了、啊。其实乡亲涵盖的范围非常大，那么其实明年如果要全面进入乡亲，必须多方面的努力。那么比如就以我的选区来讲，其中一个选区是纯马来选区，由我麻坡出发到那里需要40分钟，如果要真正的拜访每一户和了解，我相信必须在那里开设一个服务中心才行。那么我们人力资源非常有限，会比较难抓到，而需要当地的支持者帮忙才能够成功的完成。那么与其探讨马来社会的选票，我认为我们明年要需要想办法如何更有效的进入这些郊外的选区。那么在明年就三党合作的就争取马来人选票的合作的过程当中，您认为三党之间的这种争取的方法是不是有所不同？我们都会很好的探讨，用一个大家都能够包容及能够接受的方式去进行的。但是好像这个方式应该是就是很难的去达成一致的意见，是吧？你看，因为伊斯兰党它的基本盘，因为大部分都是一个基层的平民，而且他们对于信仰的忠诚度是很高的。那么对于这么一个政党来说，和行动党他所持的理念，对于马来人支持的方式，它又是另外一种方式。如果是这两个党，它的融合度是不是很小的？我认为应该是说，我们应该要比如说需要更多的，比如一些宗教学者加入，我们也应该重新的学习，那么也要对其他的宗教，比如基督教啊、佛教啊、锡克教这些进行了解，那么我们才能够在各方面才是做出比较适当的做法了。需要互相的沟通，是吧？对对对对对。但是其实你看明显的方式，你看刚才我也说你是伊斯兰党呢，他们主要注重的是用的他们所吸引马来人的方法呢，他肯定是通过宗教来吸引马来人。那么公正党呢，他会通过经济，或者通过因为他的主要的马来人的受众群应该是中产阶级这么一个区域，所以他要经济的改善与提高这些方面的理念啊，也还有一个多元族群的问题。那么行动党会采取是两者结合呢，还是采取自己的一个方式去争取马来人的选票？我们认为说三党各有各自的一些优点呢、那么我们绝对会包容各政党的优点来融合，做出更好的方式来执行啊。那你们就所坚持的原则是什么？就是我可以接纳不同党，我可以接纳明年其他两个党的优点，但是我要保持我自己本身的一个原则不变。那么这个原则是什么？我们就是包容各大家的长处，那么我们也会讲出我们给大家，我们能够提供给大家的是什么。我们会提供给大家的方式是哪一方面？可以比较明确一些吗？就是因为我们要知道，就是说这个底线是在哪里？我们的我们就像我们行动党所普遍强调，就是我们就是包容的是说，只要是马来西亚人的一些，我们主要注重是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绝对不是单一的一个种族或宗教的色彩浓厚了。也就不能说宗教色彩不能太浓厚，对吧？应该顾及到每一个族群的一种感受。绝对不要有宗教或者是民种族
色彩浓厚的方式。还有刚才你提到就是马来人特权也不要太浓重是吧？主要是说我们不会太多强调说谁的权利比较重要了，大家都有一个共同目标，那么大家都朝目标前进。可是这个是不是就变成说，像你刚提到，虽然没有这么着重，但是这个就是很多马来像的选民他们所关心的事情。但是如果在这一方面不去这么做的话，会不会就很难争取到马来选票呢？其实是不会的。其实就像我办了很多活动，我们都尽量的配合他们马来人的需要，我们也给予他们一些，比如在开斋节或者是斋戒夜或者在哈兹节，我们都有办一些活动，比如我本身的办一些活动去接触他们。所以我所得到的就是说，只要我们可以融入他们的生活，只要我们可以去改善他们的生活各方面，他们都能够会接受我们的善意的方式。其实外宾，我想问一下，你刚刚提到说就是各党都有自己的优点，那我想知道说，就是您认为行动党本身的能吸引马来族群支持的优点是什么？我认为如果我们可以吸引马来人的优点，就是其实我们行动党的发展空间还是很大的。怎么说？可以给马来人在很大的空间可以发展。他不管是在哪一个地方，在全马各地，不管是在东马、西马，他都有发展空间。所谓的指的发展空间是什么？这为什么会让？比如说像今天，我举个例子，那现在如果我代表的是马来族群，那我为什么要投行动党？行动党有什么可以吸引我的部分 ？OK， 我们行动党我强调是说，你有哪一方面的优点，或者你有哪一方面的领导能力，你都可以领导这个政党，从比如从支部、区部到州，你都有机会领导。不像是国政的五统，他们只是标签着只是马来人才可以加入的政党，所以变成你只是马来人，你才有办法领导五统哎。这样子不是绝对没有办法领导。这样子不是对马来人更吸引吗？就是我没有其他竞争了，就是马来人就是自己族群独大了，那就没有竞争了。对马来人说，不是更大的吸引力吗？而且我们看到，我们是假设说我们本身是马来选民。对，如果假设是这样子的话，而且再加上我们确实在这一次的行动党中委改选当中呢，也没有真的有很多很多的这个马来议员马来中央代表当选，再加上甚至有一些马来人的一些党员也退选了或者退出党了，所以这为什么会有这样的情形发生呢？其实，在党选的时候，肯定有一些人会有一些小动作，这是很普遍的。那么就像目前我们有中委在里尔，他是一个票选的中委在排第11位，所以可以看得出他在我们行动党里面所能够接受度，大家都能够接受他的程度已经提升了。那么可以看得出说，接下来肯定还有更多的马来人能够接受行动党。那我们知道的就是，好像比如说像其中一位像 Zulkifli， 他好像对行动党这个中央也有表示了一些不满。那他其实也代表了一部分在行动党的马来人的这个心声。那这样子的情形又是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关于一些人士，比如那些肆意分子，这是他们的个人行为。但是如果大家有注意看到，我们宾州政府，我们的宾州首席部长林冠霖所领导下，他都对于各方面的协助马来人，他都很付出了最大的努力，在各方面他都付出了最大的努力来协助各方面，比如在宗教学校啊，或者是在贫困马来人这方面，他都付出了最大的努力，可以说在全国可以作为一个模范。就能不能举一些例子让我们知道一下，他就是具体在马来人这方面
他所帮助的一些事情。OK， 比如在这个每年的州拨啊州的拨款方面，尤其是关系到这个他们的宗教学校，我们的宾州政府比之前的国政政府拨出更多的钱，在这方面协助他们的宗教学校。那么在其他方面，比如我们也我们在这方面也委任了一个第一个女孩子成为市长，所以这些都是我们明年比如行动党所推出的一个新的形象，给大家看到我们行动党是比较开放式，可以包容各种族各每个有才华人士在我们行动党里面。那 YB 我觉得我个人感觉其实从505过后，这大选过后到今天为止呢，我们无论是从媒体上或者是从一些实际的一些眼睛看到的一些事情上，我们并没有看到明年或者是行动党其实做了一些什么样的让很有说服力，让马来人觉得我下一次我一定要往行动党或者向明年靠拢的一些事情。所以就比如说像刚刚你提的一些例子，其实老实说并没有很真正的说服，如果我是一个马来人的话，并没有很真正的说服我去把我的这一票接下来会投向给行动党或者投向给民间呢。其实目前因为我们资源有限，我们所能做到的我们都尽量的做得比较好的一面给大家。那么我们其实目前我们会继续的努力做得更好的服务给选民。其实很多时候我发现到说选民可能注重的东西不在于就是可能经济上的分配，因为像你刚刚说可能明年在资源上面并没有比就是国政来的雄厚，所以在这方面可能就首先就没有办法跟国政竞争。那另外一个可能人民需要的就是一个希望，一个理念，就是所以就是人民需要的看到是一个希望，所以其实党的理念是非常重要的。可是您刚刚就提到说在行动党的理念方面是比较处于说没有特别的是以种族或者以宗教作为一个特别显明的部分，但是这个恰好又是马来人所需要的。那面对这样子的一个的困难，那行动党应该怎么办呢？来争取选票。我认为其实买的是需要的，不是只是单方面这方面，其实不管是马来人或其他种族，他们所需要是多方面的，绝对不是只是单方面的需要某些东西。其实他们每个人，我相信每个人所需要的都是多方面的，绝对不是单方面的。那您认为马来人他们最需要的是什么呢？我认为马来人所需要的就是比如他们所需要也我相信也是跟大多数的人民一样，要有一个安居乐业的一个地方呢，还有就是要有一个固定的工作机会，还有就是种族融洽的团结的社会。这个种族融洽团结的这个社会会不会只是口头上说的一个东西呢？其实实际上每一个族群都在为自己争取这个利益。其实是不会，因为每个族群他们可能会发出说某些族群可能被忽略了，其实这是要给当权者知道，是说可能你在这方面忽略了某个族群的利益了，所以你们要改善某个族群现在被忽略的利益在哪里。
像您跟黑外病，你有提到三个点，就是第一个你说的是安居乐业，说到安居乐业就是一个安全感，就是目前国政政府就是很照顾马来人，这个其实就给了他们一个安居乐业的安全感。那第二你说到说就是每个人都有工作，也就是经济，所以现在国政政府他也提出了像是土著议程这些部分呢，其实就是在经济上面也做了一些努力。那你第三说到是人民融洽嘛，这个部分呢，像刚刚我们也提到说，可能不知道大家心目中是不是真的这么希望说能够融洽，又或者其实有些马来同胞们他们其实是担心华人，但对这华人有点敌意啊，担心华人会抢走他们的东西。所以刚刚你提到这三个都是他们希望的要求，而在其中两项国政已经做得已经先下手为强了，几乎满足了他们的这个要求了。是的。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还剩下什么给明年去争取马来选票呢？其实要争取他的选票还是有其他空间可以争取的。怎么样的空间呢？不是只是单单这方面的，其实我相信不是只是他们单单他们也希望能够朝向比如说更大的发展空间啊。那什么样子的空间呢？就是说可能他们也我相信很多人也希望说不是只是在单单在比如说OK 比如说我们只是在本地发展呢，我们也把我们的范围扩展到外地去啊，各方面。但是扩展到外地去不是散了吗？因为本身要争取马来人的选票是集中的，你再扩展到外地去。Hello，你听到吗？来，你再讲一次。我说，如果说你说发展到外地去是具体是什么意思？是想发展外地的马来人支持外地，让外国的马来人支持选票呢，还是怎么？不是，我的意思是说，OK，比如，我意思是说，OK，这些比如说，虽然很多人所看，可能马来人所看到的是说。目前政府有，政府比如国政政府有推行了一些对他们有利益的政策，但是如果可能明年我们来照顾他，或者是可以照顾的比国政政府更好的政策。但是现在他们依然体验不到，因为毕竟明年还没执政呢，但国政执政才，所以说人都是就是目前我能拿到的好处呢就是现实就是好的，但是遥远未及的东西我永远都拿不到。所以说你如果是只是一个感觉是口号的话，那民众是怎样能够幸福呢？其实也不是说口号，其实就是说选民应该要给明年一个机会，当他执政的话，在他这五年里面的表现你可以做一个评估，如果真的评估认为说做得不完善不完美的话，选民就是真正的老板，他可以否决这个明年的。对，其实就是你所说的明年需要做一些事情让马来群众知道，但是首先就第一点就突破不了这样的一个瓶颈，就是很多马来人都是怕华人的也怕华人政党的，那你怎么能突破这个瓶颈？得一步一步的让马来群人去接受行动党或接受明年。其实主要是比如说马来人怕我们华人政党，其实不是其实目前如果有像我们明年所强调的是，就像我们所强调的是我们政党都可以包容，谁都可以加入比如说行动党啊公正党啊这些我们都可以包容，说谁都可以加入，绝对不是单一种族可以加入而已。但是现在大家你马上做的，你想象一下，如果是现在就是干棒的一些马来人，他怎能知道这些知识，对吧？即使他知道他也不会相信，因为整个媒体的宣传就是那样子的。所以说怎么能够就是切身实际的或民联内部怎样的一种有建设性的合作，能够使得打破这种马来人对于整个民联或行动党的这种华人惧怕的这种印象？
其实这个就是说，每个人都有责任去接触不一样的选民，那么跟他们分析目前和未来所会发生的一些事情，那么给他们明白，那么影响有多大，各方面我们要给大家很清楚的了解整个状况。也许我换一个角度来问一个，可能是比较直接一点哈，就是我还必须想问一下，其实站在行动党的立场，行动党同意三个东西啊、哦，马来人特权吗？行动党同意马来人特权吗？第二样，行动党会不会支持土著议程？就是之前首相纳吉所提到的。然后第三，这是最近的一个新闻啊，就是说，行动党对阿拉事件是抱持一个什么样的立场？从这三点中呢，如果就看 YB 就是行动党的立场呢，就大概可以知道其实马来人是怎么样来看待行动党了。所以我想知道行动党本身对这三点抱持着什么立场呢？关于这三点，我们比如我本身认为说，我们强调就是我们的领导者所强调，就是我们强调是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我们所很强烈的强调就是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就是马来西亚人优先就对了。嗯，这样是同意还是不同意马来人特权呢？还有土著议程没有，因为我们所强调就是说，我们一定是强调是马来西亚，我们是主要是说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就马来西亚人的优先就对了。嗯嗯OK， 这样不会以种族或宗教来决定哪一个你优先。嗯，好，嗯，这样谢谢你了 YB， 谢谢你的分享，谢谢你的时间，好，再见。好的，拜拜。再见。是的，那我们刚刚有跟这个 YB 余德华行动党巴克利区国会议员做一个连线访谈。其实从整个回答过程当中呢，YB 本身并没有正面的回答所谓刚刚我们提出的这有几个问题了，但有一些我也明白可能是比较怎么说呢，你也没有办法正面去回答，因为对他们来说如果正面回答的话搞不好感觉上是行动党的痛，是行动党的痛，并没有真的能够回答到底行动党是支持所谓土著议程啊，马来人特权啊。但是这个人的分析哦，如果当你说你是支持马来西亚人的马来西亚的时候，就是大家全民平等的状况下，你等于是说你不支持马来人特权了，因为这个是你有一个特权，你就是不平等，简单来说就是这样子。你有一个土著议程，这个所谓土著议程就是照顾土著，这也是不平等。那等于说如果你支持阿拉事件的话，那阿拉的这个所谓判决的话，你也等于不平等了。那如果是你种种这样子来说的话，就等于是说换句话说你是你支持，对，你是不同意的。但是他也不可以说不同意因为如果他说不同意的话，确实又会让更多是马来的选民呢更加的流失。是，那如果要这样子来做的话，我相信要得到这个马来选票还真的不容易啊。嗯。